戳中90%年轻人的生存困境，你是不是卡在拼命和放弃之间？凌晨2点的写字楼还亮着一半灯，你盯着电脑屏幕上改了第8版的方案，心里骂着卷不动了，可一想到房租、车贷和父母的期待，又不敢真的辞职躺平。刷到00后裸辞环游世界的视频，你羡慕的发疯，转头看到35岁被优化的新闻，又吓得赶紧打开招聘软件更新简历。我们这代人好像被架在了火上烤，卷是身心俱疲的内耗，躺是前途未卜的焦虑。你是不是也无数次问自己，除了拼命卷和彻底躺，就没有第3条路可走了？2000多年前，庄子早就给出了答案。他没让你硬刚内卷，也没叫你摆烂躺平，而是用3个看似反常识的典故，画了一张内卷逃生路线图。这不是什么虚无缥缈的哲学鸡汤，而是一套能直接落地的生存战略，堪比哲学版《孙子兵法》。今天咱们就掰开揉碎了说，让你在卷与躺的夹缝里杀出一条逍遥自在的路。无用之用，用无价值感规避内卷绞杀。先问大家一个扎心的问题，你为什么会被卷进来？因为你太有用了，老板觉得你能加班，同事觉得你能背锅，行业觉得你能被替代。你就像一棵长得又直又高的大树，被人看中了就砍来做栋梁，最后累得连根都烂了。庄子早就看透了这个套路，他说：人皆知有用之用，而莫知无用之用也。这里的无用不是真的没本事，而是故意藏起锋芒，不做别人眼里必须被利用的工具人。就像庄子笔下的那棵大椿树，长得歪歪扭扭，做不了房梁，当不了柴火，看起来一无是处，反而能活上千年，枝繁叶茂，让后人乘凉。放到现在，这就是顶级的自保战略。你不用事事争当第一，在非核心业务上适当示弱，比如同事抢着加班表现时，你按时下班陪家人；领导画大饼让你多扛活时，你坦诚说这个我不擅长，怕搞砸。不是让你偷懒，而是让你把精力放在别人替代不了的核心竞争力上，比如深耕一个细分领域，练出别人学不会的技能。当你不再是随叫随到的工具人，不再是可替代的螺丝钉，内卷的绞杀自然就绕开你了。这就是无用之用的精髓，不是放弃价值，而是放弃被别人定义的价值，用无价值感给自己打造一层保护壳。才与不才之间，在动态平衡中掌握主动权。如果说无用之用是防守，那才与不才之间就是攻防兼备的应变术。庄子说，处于才与不才之间，似之而非也，故未免乎累。若夫成道德而弗由，则不然。这句话翻译过来就是，既不当最拔尖的才，也不当完全没用的不才，在中间地带灵活调整，这才是不被内卷裹挟的关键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内卷最厉害的地方，往往是非黑即白的竞争，要么做到最好，要么就是失败。但现实是，大部分人的机会都在中间地带里。比如职场上，你不用当冲在最前面的卷王，也不用当混日子的咸鱼。领导需要你顶上的时候，你能拿出真本事；不需要你抢风头的时候，你能沉下心做自己的事。同事内卷抢资源的时候，你不掺和，但涉及到自己核心利益的时候，你也绝不退让。这就像开车，一直踩油门会翻车，一直踩刹车会被追尾，只有根据路况随时调整车速，才能平稳前行。才与不才之间不是躺平，而是一种动态平衡，该才的时候亮剑，该不才的时候藏拙，始终把主动权握在自己手里。你可以试着做一个弹性人设，工作中核心项目上展现专业能力，才；无关琐事上适当糊涂，不才；生活里对自己在乎的事全力以赴，才；对别人的闲言碎语充耳不闻，不才。当你不再被必须怎样的执念绑架，就能在内卷的浪潮里站稳脚跟。
庖丁解牛，顺着规律做事，让内卷自动失效。如果说前2层是闭卷，那庖丁解牛就是破卷的终极心法。庄子笔下的庖丁解牛不用刀硬砍，而是顺着牛的骨骼纹理下刀，不仅不费力气，还能让刀用19年都像新的一样。这放到现在就是最高级的生存智慧，不跟内卷硬碰硬，而是顺着事物的规律做事，用最小的力气达到最大的效果。你是不是也有过这种经历？为了内卷，每天熬夜加班，结果效率越来越低，最后事情没做好，身体还垮了。这就是以刀硬砍，违背了规律，自然会累。而庖丁解牛的核心就3个字：一乎天理。放到你的生活里，就是职场上，别盲目跟风加班，先摸清行业的规则、公司的需求、领导的喜好，顺着这些纹理做事，比瞎忙活强100倍。学习上，别死记硬背内卷刷题，先找到自己的薄弱点，知识的逻辑框架，顺着规律学习，才能事半功倍。人际关系上，别强行融入不适合自己的圈子，顺着人性的规律相处，合则来，不合则散，反而更轻松。这就是庖丁解牛的战略意义，不是逃避竞争，而是看透竞争的本质，找到最省力的路径。当你顺着规律做事，就会发现内卷对你来说根本就不存在，你已经跳出了那个非此即彼的怪圈。从夹缝生存到逍遥游，在系统内创造自由，看到这里，你可能会说，这是不是太佛系了？其实不是。庄子从来没让你放弃努力，他只是让你换一种努力的方式，不是跟别人比，而是跟自己比；不是硬刚，而是巧劲；不是被系统裹挟，而是在系统内创造自由。卷与躺的2元对立，本质上是把自己的命运交给了别人，卷的时候被别人的节奏带着走，躺的时候被自己的焦虑困住。而庄子的第3条路是让你做自己的主人，用无用之用自保，用才与不才之间应变，用庖丁解牛超越，最终达到逍遥游的境界。这种逍遥游不是让你逃离现实，而是在现实中活得通透自在。你可以努力工作，但不被工作绑架；你可以追求成功，但不被成功定义；你可以参与竞争，但不被竞争内耗。这才是真正的自由，在规则之内活得游刃有余。最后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现在正处于卷躺之间的哪个阶段？你试过庄子的这些反卷兵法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经历。如果觉得这篇文案对你有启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后续我会分享更多庄子的生存智慧，帮你在复杂的世界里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